我们注意一下，什么叫水鸡啊？水鸡的话就是青蛙。大家因为香港是一个城市没有生活在这个农村里面。如果生活在农村里面呢，就每年到了这个季节呢，大家就会听到什么呢？晚上呢，青蛙呢集体大合唱，是吧？可能有的人呢觉得很吵，但也可能有的人呢是非常甜美的一个乡间交响乐。那么这个张仲景的描写太形象化了，怎么形象化呢？形象是什么地方呢？肺脏的病人，咳嗽上去的病人，喉中痰声呼噜噜呼噜噜呼噜噜，很多痰呢，咳都咳不干净。如果家里有一个是慢性咳嗽的病人，尤其是属于什么肺气中的病人，每天早上他比闹钟还要灵光。闹钟你要调时间了嘛？有慢性咳嗽病人你不需要调时间了，每天早上你就会听到他什么在洗手间里面的咳了怎么咳法？一定要把这个肺里面的痰睡了一个晚上，痰积聚在肺里了嘛，要把它全部咳出来，他现在才舒服。但往往呢，不是说你想咳就有咳了，他这个痰在喉咙里面呼噜噜呼噜噜听到很多，这就是说说明什么？喉中水鸡声是肺脏的这个特征性的表现所以在暗语里面说咳儿上气，喉中水鸡声，就是临床我们经常见到的哮喘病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那么这种病的话呢主要是痰饮作怪那么可以用射钢麻黄汤来治疗那么射钢麻黄汤等于小青龙汤，大家都属于寒饮犯肺，但是射钢麻黄汤呢属于寒饮略停所以呢不用桂枝而用射钢麻黄细辛半夏五味子干姜来温肺散寒化痰之功比较强烈。小青龙呢用桂枝芍药用桂枝芍药呢是加强这个解表散寒之力这两者呢有所不同那么这里呢我们现代医学呢描述病人呢到了肺气肿肺性病的后期阶段，两个眼睛凸出来，我们称为什么？叫蛙眼，也是拿青蛙所示。你说这是不是非常有意思是不是那么等到青蛙它有什么特点？大家有没有留意到这个青蛙的眼睛凸出来的所以大家我们说，我还是这句话，观察生命，大家去留意一下就慢性肺气肿的病人这个肺性病的病人，他到了后期咳嗽什么很辛苦，而且是呢这个两个眼睛呢想凸出来，为什么凸出来？大家想一想，缺氧是不是缺氧了严重的缺氧严重缺氧因为是严重的缺氧口称指干，爪叫指干，这个手指都会变形的，手指变成什么杵状指叫口称手指都会指干这个呢就是说病情呢比较严重了。那么我在黑板上面写了，大家有没有留意到第13条是什么？日重于饮，传重于客日重于饮，传重于客所以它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用了麻黄多少？用了麻黄6两石膏半斤。那么虚热肺痿呢，我们可以用麦龙冬汤。虚寒肺痿是什么？用甘草干姜汤。肺痈，那么我们前面讲了，分成3个期：表征期、承用期、龙溃期那么表征期的话，我们应该用什么呢？用辛凉解表加清热解毒药凉隆期呢，我们还是要用什么？清热解毒那么承用期的话呢，我们可以用清热解毒加这个排脓解毒的药一起用
那么这里呢有一个费用脉证是总结给大家看的要注意3个注意。第一，要注意风重于胃；第二，要注意风守于肺；第三，要注意日之所获，穴为之凝滞，血迹涌脓血迹涌脓。那么而且里面呢大家要留意，在第2条条文里面张仲景没有提到承隆期呢有诊寒。那么诊寒是在什么地方出现呢？是在第11条葛根汤证里面他讲到了当肺用承隆的时候有什么？有诊寒所以呢我们要把这个前后条文联系起来看，那么对这个承隆期呢理解呢就会更加深刻了。那么肺用的治法那么表证期的话呢就要考虑什么？就要考虑呢辛凉解表加清热解毒药中期的话呢我们可以用千金尾衡汤，或者用定力大枣泻肺汤。承隆期呢我们可以用葛根汤。那么咳嗽伤气那么一共呢有多少张处方呢？我这里给大家呢总结了一下，有8方：瘦干马王汤、少加丸、麦门冬汤头破马王汤、直接汤、一皮加半夏汤、小青龙加石膏汤和定力大枣泻肺汤。如果肺部感染咳出来的痰是黄浓的当然现在我刚才讲了，临床上面你见到肺用的病人是很少，几乎没可以看见的。如果给你看见一个，这个病人往往是医疗事故的这个牺牲者很少看到的。但是临床上面因为肺用所产生症状什么？胸中隐痛、咳痰腥臭，这样的病人还是很多的。肺部感染是不是多？很多。那我们就可以用4味药：尾衡薏仁、桃仁、冬瓜仁。那么薏仁呢清热排脓，桃仁呢是活血排脓，瓜瓣呢是清肺排脓清肺排脓所以这样处方的临床上面的治疗呢还是非常有效果。那么最后呢给关于肺用的治疗呢给大家看一个医案这个医案呢是我在教学之中的经常引用的一张处方。怎么说呢？陈远达是一个人，他的太太得了什么病？得了肺用，病情非常危急，远道找人要诊找人就派人请他去看病。那么这个阮雪峰呢进了门以后，到寝室就到这个病人睡的房间还有一段路的时候，已经听到什么病人的吼喘声了。什么叫吼喘声？这就是吼喘声，是不是他的描写是非常形象的，就说明这个病人的呼吸非常的急促。刚刚进门还没到这个睡房里面，已经听到病人的吼喘声了。那么到了这个病人睡觉的地方呢，他见到他这个床子这边放了个密记密记一句，我相信各位同学已经不知道什么叫密记了，你们看都看不到这个是以前这个农村里面很多的那么上面铺了茶灰我相信你们也不知道什么叫茶灰了，你们的爷爷奶奶可能知道。上面呢有病者所吐的五花龙痰。什么叫五花龙痰什么叫五花？首先我们讲一句话，大家如果是去买肉的话，什么叫五花肉五花腩这个广东话叫五花腩。五花腩讲乜嘢呢？一条红一条白，好吗？那么他这里讲五花龙痰呢，就是里面又有什么米粥，又有血丝，又有龙痰所以他这个五花龙痰描述的非常形象。后呢有半成许，而且呢里面呢不止一个菜碗，就说明什么？很多龙痰。那么询问经过呢，回答呢吐这个龙痰的已经1个礼拜了。那么到了病榻的话呢，见到这个病人呢是什么？大家留意他的用词，叫什么？靠坐。靠坐叫什么意思我们后面会学到的，学到这个课程上7篇我们会学到。靠坐
坐就是端坐，他就没办法平睡。而且呢，它里面是描述的文字还有什么？我们一会儿也会学到的，叫面部为中，言之外圆，言之外透，言之外透，这个是咳嗽上气、肺气胀满的一个表现。他说经规里面呢，用什么？用定力大枣泻肺汤，使肺用僵沉，趁气为急而击之。但是现在这个病人化脓穿溃，原方呢已经不能再用了，然后用什么呢？用千金尾横汤加减。我们看看他用的处方，用葶苈子18克，米仁15克，花仁24克，桃仁9克，鲜竹粒24克，鲜尾横250克，耳水煎药，3日经3服，胸痛减松，喉喘减缓，痰浊减稀。大家看看这张处方的效果有没有出来呀？3日用3服，病人的情况呢已经开始好转。那么因为呢他服了3服药，病情好转，应该怎么办？效不更方，取到效果了，不用更改处方，效不更方，再吃3剂。所以吃药以后呢，病人的病情呢又在减缓，哪种情况？加重其次，又日复2剂。大家有没有看到？加重其次，他跟的服药的剂量跟之前有没有不同啊？有不同了。以前是3日服3服，那么平均是1天1服。他现在是什么？加重其次是什么？1天服2次，1天服2次。大约过了半个月，他的哮喘呢开始止住了，脓血呢也没有了。那么他统计了一下，他用葶苈子的用量多少呢？750克。他说我刚刚开始用葶苈子的时候呢，不敢多用，为什么不敢多用啊？怕这个病人因为我们知道葶苈子什么苦寒泻肺的，怕他这个药性呢太猛，病人的身体承受不住，会产生什么后果啊？会产生腹泻。但是想不到这个病人吃了以后呢，并没有腹泻。他说出乎意料，出乎意料，所以呢，他说病人的病情好转以后呢，然后用瓜贝养阴汤，外台的穴位间调息收功，这个从这个病从治疗开始到好转完全好，用了多少时间？2个月。那么病愈以后呢，面色丰腴，皮肤润泽。大家看看，大家想一想，这么一剂药你如果到药房里面去抓的话，我可以告诉你们，就现在现在你这么一剂药你去抓，大约是3万几3万几。那么在古代的话，你们想一想，这个中药是不是很便宜这么一个严重的病人，就是靠中药把它给治好了。所以说我们要不要对我们的自己的国医国药要不要产生信心呢？要有信心。那么在临床上面，事实也是这样，用千金尾横汤治疗肺痈诸类的病，也是屡试不殆的很有效果那么这个议案呢，就跟大家说到这里了。